树怎么样？树晕了吗？树就对了。他没看到树。要往上爬，那就装上去啊。哦，好。看会不会变聪明吧。下来，给你看吃东西。味噌青菜豆腐汤，啊，是。海苔味噌青菜豆腐汤。老师有没有加小鱼干？我你跟他拍。你确定要走这里吗？你们带蛮牛之类的啊，赶快补一下。我帮你拍一张。加油！到了，耶！上来了。是，要优雅，上来的最后一步要用跳的。不行啊！来，看一下镜头，验一下，加油！啊，扭曲啊，吐舌头。这个明天怎么上去啊？真是虾米鸟路啊！看得眼泪都快流出来了。帅哦！加油，再来！哦，我在期待那一棵树倒下来。我看到枯木了，我看到亮光了，到了。终于到了。4个小时，不是，5个小时又20分钟，包括我们的休息时间。对，一群蝌蚪。目前老师在烹煮的就是闻名遐迩的香鸡饭，实际的香鸡饭，只要泡水就可以了。哇，香味出来了。卢奶奶，这是你的牛肉火锅，搬到2000公尺的高山上来使用，很特别哦。感谢卢奶奶的牛肉哦。牛肉锅。
哦，对哦，老师有吃过了哈。我们上次去台南家，都讲一个。谢谢卢奶奶。超好吃的。开心。各位现在吃的是什么东西？那个是叫做八宝啊，红豆芋圆姜汤。姜汤。请问你们现在位置于哪里啊？位于森林溪上头的水漾森林。还有这个东西可以吃啊？没有错，你没有看错。是不是这么好吃？太好吃了，就是我。有点喷喷欲滴啊，快拿！在摄影哎。现在我们正准备回程，爬上第一个坡。我们要从1800海拔1800爬升到2栋3栋。好，抬头。我们现在已经有来到了这个垂直90度的大下坡，哇！现在实际拍摄。哎呀，老师，您这镜头已经完全入镜了。现在我们发现了非常难得一见的水晶兰，老师非常的兴奋哦。他说这辈子啊都见不到一次。